不忙我直接吃。干净卫生，味道鲜美。还有毛鸡蛋，这个叫毛蛋，还有这个旺蛋是吧？嗯。这什么口味的？这口味它就是那个的，五块钱也就七个。这五块钱七个？嗯。这么便宜？对，这五块钱。这个五块钱十个？嗯。哦，这个更便宜，这个讲。这是煮熟了，煮熟了。然后这个是剥好的，这剥好的。买几个这样的回家。这个是烤好的。那你买我家的，这不是拌饭是啥？我不留，我给你出来。这个什么料都没放是吧？对，盐有料，盐都辣的。盐和辣椒。你经常吃吗，大姐？我也不经常吃，也不经常。我看你买的挺多，都是老人爱吃。哦，老人爱吃是吧？有的年轻人也喜欢吃。我不敢吃了，我就拍一下。吃一个瞧瞧嘛。我知道味道，我小时候吃。小时候吃。对，现在主要是现在也吃不下。支付宝是吧？支付宝。微信不行吗？大娘挺时尚，还会用苹果手机啊。苹果手机是坏的，他们那不说了。那两个多少钱？两个就1.5块钱。1.5两个，哪两个？啊，1.5。啊，毛鸡蛋，很多人不敢吃，来挑战一下这个味道，就是小仔鸡。嗯，这里面都能吃吗？能吃。有没有它的内脏不能吃的？胆不是苦吗？冒人烟，来，连毛一起吃，连这个毛一起吃，味道鲜美。有的人是把毛给拔了吃是吧？嗯，是这么多毛拔了也费事啊。对，一口吃，不拔毛直接吃。干净卫生，味道鲜美。小鸡爪，鸡腿，这个是鸡腿。好吃。